贵州牛人研制出仿生蜻蜓飞机，或将打破传统飞行模式，性能不输无人机，那么它究竟是谁呢？又是怎么研发出来的呢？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他就是来自贵州山村的一位农民黄国俊，他的这一发明不仅让欧美的科技专家纷纷侧目，甚至有人认为这种飞行器有可能彻底颠覆现有的航空技术体系。这位农民究竟是如何从一个初中辍学生逆袭成为备受瞩目的发明家的呢？黄国俊出生在一个贫困的农民家庭，家境艰难让他不得不在初中毕业后就辍学，扛起家庭的重担。然而贫困并未浇灭他对知识的渴望和对生活的乐观态度。虽然无法继续在学校接受教育，但黄国俊通过自学，特别是对工程原理和机械方面的书籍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他不仅